说清楚就好，我也不是说你娘家的亲戚多事，大家都关心婉宁，我知道的只是他们受圈子层次局限，认识的遇到的年轻人在他们看来很优秀了，但跟我们家一比，跟婉宁一比，他们差太远了。婉宁这孩子眼高于顶，不是特别优秀的男人都打不动她的心。她老是说不嫁人，做试管婴儿生2个娃就算完成任务，那是因为她没有遇到足够优秀的男人，遇到了相处过了，她就会慢慢改变主意的。其实我最满意的人选是战家的大少爷战牧尘，但他比婉宁小上1-2岁，目前也没有结婚的想法。战家的男人大多数都是30岁才结婚，而且战大少爷不可能上门，战家在咱们东城也没有什么生意，正常结婚的话，想让战牧尘过来生活很难。婉宁又不喜欢姐弟恋，我思来想去，觉得还是周阳适合咱们婉宁。周阳比婉宁大上2-3岁，比战大少爷更成熟，更稳重。周阳不差唯一拖一下他后腿的就是他爸年轻时出过轨，跟他妈离了婚，不过他不跟着他爸生活，是随母生活的，受到的教育，平时耳闻目睹的都是正能量的人和事。我有点担心基因遗传的问题。婉宁替他说话，他说他爸早死，若是按我的逻辑，别人是不是也要担心他有早死的基因？我觉得他对周阳的欣赏更多一点，对战牧尘他是完全无感，看战牧尘也有一种看弟弟的感觉。傅太太轻声问，周阳的爸出轨后就和他妈妈离婚的吗？是他妈妈要求离婚的，他爸年轻时做的事。我去东城时都打听过太混账，离婚时夫妻俩闹得挺难看的，不过他爸倒是按时支付了他的抚养费，后面落魄了，跑网约车赚钱也没有停止过支付，一直到周阳成年了，周阳不用他爸再给抚养费才停的。他爸不是一个好丈夫，当爸爸也当得不优秀，只能说是勉强合格的那种。他爸后面再婚了吗？再婚后还有没有出轨？副董说道，再婚了，后面没有再出轨，出一次轨他付出的代价太大了，汲取教训他就改了后期犯事进去了。他也等了10几年等对方出来，现在他爸偶尔还会跑网约车，生活上轻松了很多。周阳每个月会给他爸一笔生活费，偶尔回周家吃顿饭，看望他的爷爷奶奶。对他的继母不好不坏，他继母现在对他倒是维护得很。周家现在的日子过得平静安稳，托周阳的福。周阳尽到一个儿子的孝心了，他爸当初没有缺过他1分抚养费，哪怕他妈有钱不差他爸那点抚养费，但那也是他爸尽的一个义务，养了他小，他现在便养他爸老。周阳明事理，公私分明，家庭背景的那一点点瑕疵可以忽略，所以他是最适合婉宁的人选。傅太太现在才算摸清了周阳的基本资料，之前公公只给他看过周阳的相片，他看小伙子挺好的，刚才又见到了真人，就更喜欢了。那是他爸犯的错，又不是他的错，他在好的环境成长，不会像他爸那样犯浑的。他后爸他姨丈等人都是感情专一，他见多了受到影响，以后也会是个顾家又感情专一的人。我是多方打听，也跟他接触过才相中他的，并非是年轻男子我都当成孙女婿人选。我就婉宁一个孙女，肯定要替他把好关，帮他挑个最适合他的对象。爸辛苦你了。傅太太向公公道谢，又觉得有点不好意思。过去她私心里是怨怪公公霸道的，女儿的人生大事都不让她这个当妈的管一管，觉得公公是看不起她的兄弟姐妹，他们介绍的相亲对象女儿看不上就算了，连公公都嫌弃要说她两面不是人。大哥会说她当妈的没用，说她好心介绍男友给外甥女却吃力不讨好。现在傅太太才知道自己错了，不该那样想公公的。公公在商界混了几十年，老狐狸一个看人的眼光比他好多了。婉宁是傅家唯一的孩子，公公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护住婉宁，护住傅氏集团傅家的一切，那是婉宁的一切呀。有什么辛苦的？婉宁是我孙女，去睡吧，别想太多。婉宁和周阳的发展慢慢来，我看着呢，会给他们制造独处的机会。爸也早点休息。傅太太回了自己的房间，
她的房间肃静得很，房里摆满了她和亡夫的合影，从恋爱到结婚再到婚后都有。她总是说她是个寡妇，房间就要肃静一点，但丈夫生前用过的东西，她一点没动，按照丈夫生前的摆放位置，就这样摆放了将近30年。守了将近30年的寡，她就靠着对亡夫的回忆，靠着这些亲密恩爱的相片度过每一天每一夜。在床边坐下时，她拿起了摆放在床头柜上的相框，相框里面放着2张相片，一张是她和丈夫的合影，另一张则是傅婉宁的个人照片。傅婉宁是遗父子出生时，父亲已经不在，一家3口没有拍过全家福，傅太太便买了个可以放2张相片的相框，将他夫妻俩的合影再加上女儿的个人照，塞进同一个相框里，凑成了一家3口的全家福。她觉得这样做，亡夫就能天天看着她和女儿。老公爸给婉宁相中的男人，我看到了他的本人，的确是很优秀，各方面都配得上咱们婉宁。我希望婉宁能早点结婚生娃，咱们就能当外公外婆了。家里太冷清了，让她多生2个孩子，家里才能热闹起来。你说是不是呀？你太心狠了，走那么早。你要是不走，咱们也不会只有婉宁1个孩子。以前你说过，咱们要生最少3个孩子的。你说你是独生子，没有体会过有兄弟姐妹的幸福，要让咱们的孩子体会到你没有兑现诺言呀。傅太太自言自语地说了好多好多。周阳在东城的住处离傅家有点远，他回到住处时已经是凌晨。傅婉宁给他发了条信息，问他到了没有。他回复了一条语音信息：傅总，我刚回到，你赶紧休息吧，明天还要上班，晚安。傅婉宁睡得迷迷糊糊的，听到手机响，从床头柜上拿起手机看了一下，是周阳回复他。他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回复了个的表情，随即将手机放回床头柜上，继续梦周公去。好久没有这么早睡过了，可能是心情好，也可能是太累，傅婉宁1个晚上都没有做过梦，睡得特别的香甜。第二天清晨6点半，她自然醒，习惯了每天这个点起来晨跑，然后吃早餐，陪母亲说说话。7点40分准时出门上班，她的日常就是这样，除非应酬回来特别晚，凌晨2、3点这样，她第二天才会晚一点回公司，不过很少会那么晚的，一般到家时顶多是凌晨。她会以最快的速度洗个澡，然后入睡，睡到7点，够6个小时便行。如果是7点起，她只在健身房锻炼一下，不会到外面跑步，反正每天上班时间基本上稳定。拿过手机看了一下时间，傅婉宁便起来了，洗刷后换上运动服便下楼去。管家在厨房里准备早餐，傅太太不用上班，她没那么早起来，早上一般是准备爷孙俩的早点便行。小姐早安。管家从厨房里出来向傅婉宁问好。早安。傅婉宁回应管家的问好，不见爷爷在看报纸，随口问了句爷爷还没有起来。管家答道，老先生在院子里练太极，他比小姐早起了半个小时。傅婉宁没有再问下去，他走出主屋，还真看到爷爷在前院的空地上练着太极。老爷子很注意保养及锻炼身体，稍微有点不舒服就请家庭医生上门，每半年去做一次全面的体检，很多老人家有的毛病老爷子都没有，他的身体很健康，每次体检医生都夸他身体好，有些年轻人的体检报告还没有老爷子的好呢。傅婉宁走过去，爷爷。老爷子没有停下来，嘴上说道，昨晚睡得好吗？挺好的，早睡，睡的时间长，醒来了，精神特别好，我上午都不用喝咖啡提神了。老爷子笑了一下，早睡早起自然好。你要跑步是吧？去跑吧，跑完步回来再吃早餐。好。傅婉宁转身要往后院走去，她一般在后院跑步，地方大，跑上2圈运动量就够了。婉宁爷爷打电话请周阳过来吃早餐可以吗？昨晚人家帮了我那么大的忙，还送你回家，咱们欠他的人情了。傅婉宁顿住脚步，扭头对爷爷说道，爷爷，周阳住的地方离我们家有点远的，等他来到，我们都要出门上班了，他又不差那顿早餐，改天有空了请他吃饭就是，不必大清早的把人家从美梦中挖醒，只为了请他吃顿早餐。昨晚周阳凌晨才到住处，
估计凌晨1、2点才睡得，让人家多睡会儿吧。爷爷要是怕欠他的人情，就不要找他帮忙。爷爷什么事都没有，愣是逼得周阳代替你出席宴会。爷爷什么心思我知道的。老爷子依旧在练着太极，并没有停下来。他说道，对啊，爷爷就是想撮合你和周阳，想给你们制造独处的机会。周阳只会在东城待1个星期，你要抓住这个星期的每次与他相处的机会。这个星期你少加班少应酬，公司的事交给爷爷，你正常上下班，晚上别加班应酬了。去约周阳出来逛逛街，吃吃饭，看看电影什么的。你都多久没有看过电影，没有逛过街了？缺什么列张清单交给秘书，会帮他购买。根本不用去逛街购物。看电影吗？傅婉宁少年时期去看过2次，成年后再也没有时间。距离上一次逛街貌似还是在宛城那边，海童阿姨陪他的那一次。爷爷，我和周阳没有那方面的意思，你不要强人所难。周阳脾气好，有风度，他不好意思拒绝你，并非是对我有意思。傅婉宁不得不再一次解释，他和周阳没有那方面的意思。他答应了爷爷去参加宴会，宴会上对你体贴入微，大家都说他对你是真的细心周到。我都问过了老凌，他夸赞周阳是个暖男，说你们俩很般配。爷爷，傅婉宁说道，周阳是代替爷爷参加宴会，他也能结交到东城的商界大佬，对他有益。他关照我也是受爷爷所托，他中人之事并非有其他意思。凌爷爷怎么不说他对谁都是那般温和细心周到呢？那是他的好修养，换成是第2个人在他身边，他也是那样做的。爷爷，你要是心急抱曾孙，我去体检一下，为试管婴儿做准备。老爷子练完了太极停下来应了句，你未婚，谁给你做试管婴儿？想做的时候就能做，他可以到国外去做。老爷子说道，干嘛要做试管婴儿？你知道孩子的爸爸人品怎么样？人品不好的基因遗传，生了2个败家仔什么的，哭都没地方哭。自己恋爱结婚，至少知道孩子的爸人品怎么样。孩子也有爸爸，能在一个健全的充满了爱的家庭中长大，对孩子的性格未来影响很大的。想想你自己的成长之路，你有爸爸，但你爸爸早早就走了，他都没有看到你出生，你从小没有爸爸，哪怕爷爷和你妈妈对你再好，父爱缺席不是你这辈子最大的遗憾吗？你愿意让你的孩子跟你一样，从出生就没有爸爸？你好歹还知道自己的爸爸是谁，长什么样，你孩子却是连亲爸爸长什么样都不知道。还有你做的试管孩子，以后若是遇到了同父异母的兄弟姐妹，却不知道有血缘关系，若成了恋人怎么办？傅婉宁反驳的道，我要做试管婴儿，肯定会了解过孩子爸爸的一切才会做。